好的，我们来共享。我们来看一看，咦，在这儿，还是老规矩，我们来试一下幻灯片放映有没有问题啊？大家能看见大声朗读吗？能。好的。然后169天呢？能。好的，那今天是正常。好的，那么晚上好，我是蒋老师，你们是谁呀？晚上好，我是瑞德老师。今天是我的169天。这个一定是 Cecilia 他们读的，两个人读的很齐，169天，那169天了。那么我们接下来，今天的故事比较多啊，比如这个小蝌蚪找妈妈，还是跟我读。小蝌蚪找妈妈，找妈妈。小蝌蚪找妈妈。池塘里有一群小蝌蚪。池塘里面有一只小蝌蚪。大大的脑袋。大大的脑袋。黑灰色的身子。黑灰色的身子。拽着长长的尾巴。甩着长长的尾巴，快活的游来游去，快活的游来游去。小蝌蚪游啊游，小蝌蚪游啊游。过了几天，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后腿，长出了两条后腿。他们看见鲤鱼妈妈。他们看见鲤鱼妈妈在教小鲤鱼捕食，这个捕食就是捉别的东西吃啊，小鲤鱼可能要吃更小的，就迎上去，鲤鱼阿姨，我们的妈妈在哪里？我们的妈妈在哪里？鲤鱼妈妈说。鲤鱼妈妈说。你们的妈妈有四条腿。你们的妈妈有四条腿。宽嘴巴。宽嘴巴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谁当小蝌蚪游泳的？对，小蝌蚪在这里嘛，然后鲤鱼在陪着，但这好像是金鱼，这不是鲤鱼，画画错了。谁叫他游啊？他天生就会游。蝌蚪找妈妈。这小蝌蚪游啊游。如果你生下来的时候把你放在水盆里，你也会游。游啊游，会。来，跟我念啊，小蝌蚪游啊游。小蝌蚪游啊游，过了几天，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前腿，长出了两条前腿，他看见一只乌龟。我们一半一半读啊，他们看见一只乌龟，摆动着四条腿在水里游，连忙追上去，叫着妈妈妈妈，乌龟笑着说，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，你们的妈妈头顶上有两只大眼睛。披着绿衣裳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我突然想起一个问题啊，他们在水里是怎么说话？难道小蝌蚪一张嘴说话不就是让母软猫猫猫？乌龟说：“我侮辱你们了，妈妈。”然后他们不就是进水了吗？所以动物很神奇，居然能在水里说话。好，我们接着来看啊，小蝌蚪游啊游，小蝌蚪游啊游。过了几天，尾巴变短了，尾巴变短了。他们游到荷花旁边。
他们游到荷花池边，看见荷叶上蹲着一只大青蛙。看到荷叶上面蹲着一只大青蛙，披着碧绿的衣裳，披着碧绿的衣裳，露着雪白的肚皮，露着雪白的肚皮，肚皮鼓啊，对，鼓着一对大眼睛，鼓着一对大眼睛。嗯，这里有个小知识啊，小蝌蚪的尾巴变短了，是因为它长身体需要营养，所以它的尾巴逐渐的吸收。它圆圆的，好像一个胖胖的没有尾巴的圆球呀。对，它变尾巴了，变短了以后，它腿会长出来啊，所以它不会变成一个，不会变成一个圆球，它会变成一个圆球加四条腿。小蝌蚪游过去，小蝌蚪游过去，游过去，绕着。叫着妈妈，叫着妈妈，叫着妈妈，妈妈。青蛙妈妈低头一看，青蛙妈妈低头一看，笑着说，笑着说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你们已经长成青蛙了，你们已经长成青蛙了，快跳上来吧。跳上来吧！他们后腿一蹬，后腿一蹬，后腿一蹬，向前一跳，向前一跳，蹦到了荷叶上，蹦到了荷叶上。啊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么多小青蛙后腿一蹬，前腿一跳，蹦到荷叶上，荷叶会不会沉下去呢？不知什么时候，不知什么时候，什么时候。小青蛙的尾巴已经不见了。小青蛙的尾巴不见了。他们跟着妈妈。他们跟着妈妈。天天去捉害虫。天天去捉害虫。对，所以青蛙是保护庄稼的，它会吃掉一些危害植物的害虫。但总的来说，它们其实并不区分你是好虫还是害虫。都是食物。另外我们以前讲过，青蛙还有一个名字叫做田鸡，有谁还记得？田是田地的田，然后鸡呢就是 chicken 那个鸡，所以他们管它叫做田鸡，是因为它的田地里叫，就跟鸡一样吵，所以叫田鸡。有的人会，中国有的人会吃青蛙，他们吃田鸡，但是我建议大家还是不要吃，他们有寄生虫。那我们会不会吃到它的卵呀？也不要吃它的卵，那它的卵肯定不好吃。冬天的小种子，冬天的小种子是贪睡的小种子，是贪睡的小种子，还是爱做梦的小种子，还是爱做梦的小种子。小种子躺在深深的泥土里。小种子躺在深深的泥土里。它在呼呼的睡觉呢。它在呼呼睡觉呢。它在甜甜的做梦呢。它在甜甜的做梦呢。做一个个春天的梦。做一个个春天的梦。春天的梦。小种子梦见暖暖的阳光。小种子梦见暖暖的阳光。小身子就动了动。小身子就动了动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亲吻阳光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亲吻阳光呢。嗯，你们种东西的时候可不要就这么放在土上啊，它得埋起来才行。但是也不要埋得太深，你要是埋个十米它长不出来。梦见柔柔的春风。梦见柔柔的春风。小身子就摇了摇。小身子就摇了摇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跳舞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跳舞。梦见甜甜的春雨。梦见甜甜的春雨。小身子就晃了晃。小身子就晃了晃。小身子就晃了晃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沐浴呢。
大小手笼子的沐浴风里沐浴。记吧，记得吧，我们说过沐浴是洗澡的意思。梦见灿烂的星空。梦见灿烂的星空。小身子就抖了抖。小身子就抖了抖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歌唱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歌唱呢。梦着梦着。梦着梦着，小种子就侧了侧身。小种子就侧了侧身。那是小种子在悄悄等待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悄悄等待呢。悄悄等待呢。那是小种子在默默倾听呢。那是小种子在默默倾听呢。等待一个甜甜的声音。等待一个甜甜的声音呢，把它唤醒，把它唤醒，唤醒。那甜甜的声音会是谁的？那甜甜的声音会是谁的？谁的？当然就是，当然就是，当然就是美丽可爱的春姑娘。美丽可爱的春姑娘。小知识啊，不是种子不会在同一天同时发芽。有些种子会故意晚一些，如果要是它们长出来了以后突然间下了一场雪就都死了，所以为了避免自己灭绝，有的会长得特别故意长得晚一些，这样的话就可以躲开这些灾难。庄子你能跳舞吗？好的，那么我们来看一首古诗《江行无题》。江行无题。万木已清霜，万木已清霜。江边村事忙。江边村事忙。不惜黄道熟。不惜黄道忙。一夜梦中香。一夜梦中香。这个人呢是古代的人，我不知道他是1000年前还是700-800年前的人，那个时候大家吃的是黄色的稻子，我们现在吃的大米，甚至刚才 Jonathan 吃的那个土豆什么的，那个时候都是没有 ，sweet potato 也是没有，它是后来慢慢从南美洲过来，所以古人的很多植物我们可能是不熟悉的。现在我就没有吃过黄稻，我也不知道黄稻是什么东西，但可能就是黄黄的类似小米的东西吧。那么金色的硬币。金色的硬币。我想星星是硬币。我想星星是硬币。满天的星。满天的星。是超人打碎了月亮钱罐。是超人打碎了月亮钱罐。让金色的硬币洒满天空。让金色的硬币洒满天空。可惜一直不掉下来呀。然后短歌行。短歌行。曹操。曹操。听说过曹操这个人吗？没有。他是个名人。他是个名人，以后你们可能会听说过他。这首歌写得很优美，来跟我读。对酒当歌。对酒当歌。人生几何。人生几何。譬如朝露。譬如朝露。去日苦多。去日苦多。慨当以慷。慨当以慷。忧思难忘。忧思难忘。何以解忧。何以解忧。唯有杜康。唯有杜康。杜康是一种酒啊，就是这个杜康的名字，酒的名字。什么才能够让他忘记忧愁呢？只有喝酒和杜康。这个是个不好的习惯啊，大家不要喝酒，不要酗酒。青青子衿。青青子衿。悠悠我心。悠悠我心。但为君故。但为君故。沉吟至今。沉吟至今。悠悠鹿鸣。悠悠鹿鸣。
食野之苹。食野之苹。我有嘉宾。我有嘉宾。我有嘉宾。鼓瑟吹笙。鼓瑟吹笙。吹笙。嗯，这个鹿鸣啊，就是有鹿在叫，鸣是叫的意思。食野之苹，我看刚才有点含糊。食野之苹的话是在野地里面吃草，这个苹上面有个草字，所以它代表的是植物，不是苹果啊。这个鹿吃的是草啊，它要吃苹果就太高级了。然后，那它吃不吃水果呀？它吃啊，如果你喂它就吃啊。我曾经喂过马，但是我喂的不是草，我喂的是胡萝卜，我还喂它苹果。那个马一口就把胡萝卜就把苹果给我咬碎了，然后滋我一脸水。我喂过马，喂的是草。几个人的？真的都？今天我和几个人呢？大家帮我看一下。爱心，我跟二十个人。大声老师，我觉得节奏很大。大声老师，我觉得我很开心。好的，我觉得我很开心，因为要放假了，所以我很开心。大家放假如果出去玩的话，注意安全啊，不要像今天七点钟课老师一样打上腿上打石膏，那就不好玩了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今天先到这里，稍等啊，暂停一下啊，不是停止共享。好的，谢谢。